步伐去冒险，茂密的森林路弯弯，都市霓虹闪啊闪，小镇上空烟花多绚烂，我们绕着地球转圈圈。奶油香，年糕甜，肚皮沉。头强的反间计。好，我看你们往哪里跑，乖乖束手就擒吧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不好，光头强又来抓熊了。某某，准备作战。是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小熊熊，我一定要抓住你们！毛毛，进攻！咿呀！讨厌的小猴子！跑得还蛮快的嘛。别跑，站住，小熊熊。来啊，烦人的地鼠。小熊熊又让你们给跑了。为什么小动物都帮你们？要是两头狗熊没有小动物的帮忙，或者他们大打出手，那我抓熊岂不是更容易了？有了。大王一定会很开心的。怎么老觉得有人跟着我？先了解你们最在意什么，然后再来个反间计。光头强实在是太聪明了，有这个做个王冠，国王一定会很开心的。王冠，再听听。哼，一只小蜜蜂也敢来惹我光头强？救命啊！萝卜呀萝卜，我最爱的萝卜。哎，不知不觉挖了这么多萝卜了。还是不够，再去多挖点。萝卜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哎呦！哎呦！救命啊！别追我！别追我！空气真新鲜呀！毛毛，拿我的王冠来。
哎呀，小毛毛，你干什么呢？我的王冠呢？报告国王，您的王冠和权杖都不见了。什么？不见了？大王，你看。淘气的狗熊。准的。水果。哪来的美味的水果呀？还有顶王冠呢，是不是姐姐送来的呀？俺想吃，熊二，水果归你，王冠归俺。不行，王冠也是俺的。王冠是俺的，你没看到俺更有王者气质吗？那是俺的，你别跑，给俺。行，是俺的，给俺。归俺的。胡萝卜呀，胡萝卜，我最爱的胡萝卜。我的萝卜，我的萝卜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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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去哪儿了？讨厌的小熊！俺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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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放手！给俺的，俺的，熊老二！居然敢打俺！咋的啦？你给俺站住！终于大功告成了。我真是越来越聪明了。哎，熊大，你说今天会不会也有人给俺们送吃的？糟糕，狗熊回来了。呸，好恶心啊。想得美，哪能有人天天给咱送吃的呀？不是前两天都有。还真有人给俺们送吃的呀。哎呀，不但有吃的，还有这个东西。这没礼貌的熊。你也是来找两只熊的？他们也拿了你的东西。大熊二，给我出来。太好了，好戏就要上演了。你们仨咋来了？啊！果然是你们干的好事。啥呀？老兄！叫你拿我东西，拿我东西！放开！俺啥都没拿呀！来看这边。他们打起来了，抓熊的机会来喽！怎么没声了？哇哦！我都输了，俺啥都没打呀！这下有救了！你，小猴子，那是我的，快还给我！乖。打错人了，打错人了！我是来打熊的，是来帮你们的。打中你！吃的呀，还有这个东西。哎呀，这次俺可不敢随便乱动了。果然是你们干的好事，亏我们这么帮你们，你们居然一次又一次的拿我们的东西。俺们没有啊，还敢狡辩，最恨这样的人了。打！哎呀，你干啥呀？打！你们两头狗熊！哎
叫你们拿东西，叫你们拿东西，叫你们拿东西。你们看看这是啥？咋那么眼熟？你，哎呀，这不是光头强的对讲机吗？什么？光头强来过俺们家，你们看。真的是光头强的脚印啊！哼，一定是光头强栽赃嫁祸。如果没有猜错的话，他肯定就在外面等咱打累了，再将咱全部打败。啊，那我们怎么办？哼，俺有办法。来，俺们就这样啊。讨厌的光头强，还我王冠！还我王冠！呀呀呀呀呀！到俺俩了！别打脸了！Thank you.
点就被蛰成蜂窝了。哎，肚子好饿呀，吃不到蜂蜜，那只好回家找熊大一起摘果子了。哎，真滑稽！是吉吉呀，你在笑啥呢？哎，我是在笑你呀、啊！你头上怎么顶了个西红柿啊？西红柿？哎呦，好疼呀！你说这个？原来是个包啊！我还以为是西红柿呢。看头上的包，真的就那么难看吗？哎，是小黎，不能让他看见俺头上的包。好险呀，看样子俺得做一顶帽子才行。噜啦啦啦啦啦，噜啦啦啦，噜啦噜啦噜啦啦，噜啦啦。哎嗨，小李，是熊二啊。哎，怎么觉得你今天有些不一样啊？啊，对了，今天你戴了顶帽子，好漂亮啊，是你做的吗？哎，是啊，做的，你觉得漂亮？嗯，漂亮极了。熊啊，你可不可以帮我也做一顶啊？哎，没问题。哼，有什么了不起的嘛？不就是一顶帽子吗？吉吉，你那顶草帽哪有本王的王冠好看呢？毛毛，是国王。嘿嘿嘿，怎么样，漂亮吧？吉吉的王冠好丑啊，太土气了，你说是吧？嗯，真没眼光。那我再给你们看看我另外一顶。毛毛，把我的帽子拿过来。是，国王。嘿嘿，这个，哦，怎么样？戴这个是不是很威风啊？哼，羡慕吧？水桶也能当帽子呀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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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我居然让熊二的帽子给我比下去了。嘿，国王，不如我们再做一顶更漂亮的帽子吧。光头强，找了半天都找不到小熊熊，唉，只能在这里等了。毛毛，我们快跑。国王，怎么了？这帽子好漂亮啊，这个帽子一定能把熊二的比下去。哎呦，是谁？谁让我？快出来，出来。嗯，没人？怎么回事啊？哎，我的帽子，谁拿我帽子？小猴子，别跑，我的帽子还给我，给你，小狐狸。谢谢。哦，真漂亮啊，熊二，谢谢你啊。哪里，不用谢。哇，酷啊！噔噔噔噔噔噔。哎，怎么样？我的帽子很漂亮吧？好有型的帽子呀！这帽子，这不是光头强的帽子吗？吉吉，你快把帽子扔掉呀！扔掉？嘿嘿，你是不是输了不服气呀？你拿了光头强的帽子，会把他引过来的。哼，想跟踪我森林之王吉吉，可不是那么容易的事儿。小猴子，嘿嘿，终于找到你了！是光头强。没想到找帽子还找到了一头小熊熊。快跑！小熊熊，
别跑！给我站住！看你往哪跑！快跑！小熊熊，别让我抓住你！小熊熊，给我站住！白脸！熊二，束手就擒吧！救命！这回你跑不了了吧？救命呀！住手！耶！光头强，看到我的厉害了吧？熊二，我们快走！讨厌！还有那只猴子，我一定要把你们都抓住！原来躲在那儿啊！嘿嘿，这次一定要趁他们不防备，抓个正着！抓住你们了！我的帽子！真笨！好啊，又是你们捉弄我，我生气了，我一定要抓住你们！啊哈哈哈哈！追俺们呀！强哥不发威，当我是病猫啊！哼！小熊熊，给我站住！别跑！小熊熊跑哪儿去了？哎呀！姐姐，你现在咋办呀？哎，事到如今，本王也没办法了。熊二，看那是什么？哎呀，蜂窝！熊二，这不是给你吃的。不是吃的，那是干嘛的呀？哎呀，这什么脑子？我自有妙用。嘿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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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谁啊？帽子！嘿嘿，算你们跑得快。哼，我强哥的东西都敢拿。救命啊！不要救我！不要救我！救命！姐姐，谢谢你救了俺。小意思，小意思。俺把这个帽子送给你。不许叫啊！太可笑了，太可笑了，太可笑了。点
出发去冒险，茂密的森林路弯弯，都市霓虹闪啊闪，小镇上空烟花多绚烂，我们绕着地球转圈圈。奶油香年糕甜，肚皮沉悬崖逃生记。别跑！站住！你们这两头小熊熊，别跑！你们给我站住！站住！别跑，小熊熊！熊二蛋，你说每次光头强追俺俩的时候，都喊。别跑别跑，是他傻还是他以为俺俩傻呀？难道站住让他抓呀？啊，你别说话了，你叫你别去拿光头强的干粮，你非不听俺的，还当着他的面拿，你这不是找麻烦吗？你，哎呀，熊大，记得前面好像有个啥啥来着。悬崖，对，就是悬崖。熊二，快停下！快停下！熊二，不救呀！站住，小熊熊！奇怪。他们跑哪儿去了？难道？咦，不够啊！难道两头狗熊掉下去了？小熊熊，叫你们拿我东西！怎么飞着飞着就睡着了呀？幸好没摔着。哇呼！耶，再摔下来一点都不疼呀？奇怪，不疼？你摔在俺身上咋会疼啊？快给下来！这是哪儿啊？莫非被困在谷底了？谷底？俺们不是瞎叫什么？有俺熊大在，你怕啥？瞧你的熊样，俺们分头去看下地形，看看能从哪儿上去。哦。哎，就是这儿了。这也太危险了吧！真胆小。俺先上去，再拉你上来啊！熊大，你小心点儿。小心呀！真胆小。呀！熊啊！熊大。你别打呀！俺接住你，接你！呀！主大，你没事吧？这次肯定行！哎呦！主大，你可要当心呀！怕啥？俺熊大会失手吗？你就看好了！
对！啊哈！熊大，熊大，你没事吧？没事儿，没事儿。狭路相逢啊！嗨，乖乖束手就擒吧！光头强，不然我可要开枪了！小熊熊，给我老实点儿，等我上去了再好好惩罚你们！哼！哦，好高啊！幸亏我早有准备。呀！喂！嗯？啊！蛋！耶！嗯？啊！俺们只是嘲笑他一下，就要除掉俺们。熊大，你说光头强这葫芦里卖的啥药呀？难道他想跟咱合作，一起爬上去？看来这是俺们唯一的出路了。只是俺们得提防着点光头强，他可不是那么容易善罢甘休的人。到了上面，你们也还是逃不出我手掌心的。你还不快点，想累坏俺呢？啊，好。别急别急，小熊们，我来了。哎哈，成功了。光头强，你快拉俺上去呀。你们这两头小熊熊，看我上去怎么惩罚你们。熊大，光头强自己跑了。啥？过河拆桥？快放手，小熊熊。再坚持一会儿，熊二。放手，放手啊。熊二，快爬！到了上面，俺们就把绳子放下去，让光头强好看。讨厌，不行，让你们上去肯定没好事。站住！放开，快放开呀！光头强，想耍掉我？下去，没那么容易。别动！枪！既然抓不到你们，你们就乖乖投降吧。快晃动绳子！快停下！停下！别摇了！别摇了！打不着，打不着！走开！绳子快不行了，你快放手啊！
放手，放手呀，放手，快放手呀！救救我，放手！熊二，快呀！我走不了，你们也得留下。没子弹了，快放手！得救了，得救了！倒霉的光头强还在下面呢！你们这两头小熊熊，有本事你们就下来，下来呀！你下次再会呀，光头强！别走，不准走！俺们先走了，你慢慢爬。拜拜，走喽，熊二。有没有人拉我上去啊？国战，嘿，哎，松果，我最爱的就是松果了，呼呼呼，哇，
小熊熊，等着瞧，这一次我一定要抓住你们。等等，怎么没子弹了？好烦呐，才刚进的货，怎么那么快就用光了？都怪那两头小熊熊，害我浪费那么多子弹。喂，哎，我是光头强。我上次订的那些子弹又打光了。对对对，你给我再运一些弹药过来。对，数量跟上次一样。哦，还有。哎，快点快点。什么？石铁哥，好嘞，不好了啊，不好了。接住了，熊大。熊大，熊二。咋了，蹦蹦？有啥急事吗？是光头强，光头强要买军火来打败你们。啥？现在光头强的弹药都用光了，他找人订购了一大批的新型武器。这个光头强，他肯定又在准备啥坏点子。熊二，先别急，既然光头强现在没弹药了，那咱就乘胜追击，好好的戏弄他一把。好了，出发了，去拿军火喽！小熊熊，想不到自己找上门来了，看我怎么惩罚你们！他们怎么不怕我了？哼，瞧好吧！怎么？糟了，忘记没子弹了！讨厌，竟然这个时候！你们别过来，再过来，我开枪了。光头强，你倒是开枪呀。救命啊，救命啊，救命啊。他想跑，快追。不。站住。咋忽然就不见了？熊大，他这是跑哪儿去了？咱在这儿附近仔细找，绝不能让他拿到军火。小熊熊，你们就在这儿慢慢找吧，我去拿军火喽。没记错的话，火药应该就在这附近。哈哈，果然在这里。有了这些弹药，小熊熊，你们就等着看好戏吧。小熊熊，他们怎么偏偏这个时候出现呢？这些军火可不能让他们抢走了。好。熊二，那两个箱子里装的是光头强的军火，咱一定把它抢过来。光头强，你别跑！站住！熊二，看军火。差一点呀，就抓住他了。没事，再用军火打败他。好。这两头小熊熊竟然去拿我的军火了，幸好我自己先拿了一下回来。呵，哎呀天哪，这也太厉害了吧。哎，熊大，你看呀。就是啊，这玩意儿太帅了。哎，等等，哎，熊大，你看这箱子里除了两桶大炮以外，咋连个子弹都没有呀？是啊，咋没有弹药呢？天哪，怎么全是弹药啊？看来装武器的箱子都在小熊熊那里。没有枪和炮弹，怎么打败小熊熊啊？这可怎么办呢？这可咋办呢？熊大，俺看这样吧，咱俩干脆直接冲出去把光头强打败就得了。哎，不行，他那儿也有军火，这样做太危险了。光有枪没子弹真倒霉。对了，子弹。
怎么办呢？哎呀，好疼啊！小熊熊，强哥不发威，当我是病猫啊！来，小王，再来一发！好嘞！什么？Yes， 打得好！耶！讨厌，竟然还敢反击！看我怎么打败你们！哈哈，手榴弹！我怎么早没想到呢？小熊熊，乖乖投降吧！狗熊，接招！是啥？手榴弹，快闪！哎呦，好险呐！熊蛋，光头强有这么厉害的手榴弹，俺们该咋办呀？啊，很简单，咱用这个，哈哈，过瘾吗？就现在！好，再给你们尝一个。熊二，来了！去！手榴弹！哎呀，光头强变成黑人了！小熊熊，让你们尝尝子弹的厉害！熊蛋，咋办呀？咋办呀？快跑啊！哦，熊蛋，咱可咋办呀？你忘了咱有这个吗？哎，是哎。你们认输吧！哇，好疼啊！哎呦，妈呀！知道俺们的厉害了吧？你们竟然拿板栗当子弹用！嘿，又来！讨厌，你们到底有完没完？好的。小熊熊，你们逼我用绝招了。怕了吧，小熊熊，再见！熊蛋，你看！哎，小熊熊，起床了，起床了！嘿嘿，这次总算抓住你们了。光头强，咋了这是？啊，被捆住了！喂，熊二，醒醒啊，熊二！熊蛋，这是咋的了？小熊熊，从今天起，我强哥说什么，你们就要照着做，听到没？要不然，把你们都卖到马戏团去！都给我安静点！看看还有什么好玩的武器。火药。算了，还是别碰它了。这小一口就把你吃掉。这不是。是熊大熊二，他们有危险。松果。奇怪了，难道是那只松鼠在捣乱？什么？小松鼠，我不会放过你的！哎呀，太险了，差点就被卖到马戏团去了。还好有蹦蹦出手相助。熊二，咱回家吃蜂蜜去。好嘞。